嗨，欢迎收看周末黑手党。上次我们已经把等离子机跟那个 CNC 都已经开箱，也都测试完了。然后这次我们就要来制作它的工作桌，所以我就叫了一堆方管。然后我已经把材料叫进来了，然后我用那个带锯机一根一根把我要的长度都切好了。如果没有带锯机也没关系，可以请卖材料的人帮你锯好长度。好，那个方管已经都裁好了，然后原本我打算直接把它粘起来，可是以我这个工作桌的经验，如果我把它粘起来之后，我就没办法搬出我这一间工作室了，所以我这次打算做成组装式的。看到这堆零件就知道我搞了多久了。我整整把一支6米的角铁，每一个都切成40 mini 长，我也不知道我切多久了，我只知道我弄了好久。这边就是先用带锯机先一个一个切成40长，之后我会上到那个铣床上，把这2个洞钻起来。这一次我们说组装，所以我这次的方法就会是，我这2个耳朵会把它粘在方管上面，粘在侧面这样子。我就是打算这样直接锁上去。可是如果有要承受到这边的力量的时候，只靠这个螺丝，我觉得力量不太够，没有人靠住它，所以只要这边有一个比较大的力量，可能螺丝就会断掉。所以我就想了另外一个方法，我就做了这个零件。这个零件我是用等离子先把这个框框先割下来，大概割了70、80个，然后之后我又上了铣床把这个洗出来。这个的尺寸就是刚好等于铁管这个里面的宽度，所以它刚好可以这样放进去。所以我有这个之后，我这边再粘耳朵，然后耳朵粘在这一根上面，然后这个四角形的粘在这边，这样子我结合起来的时候，我就有一个承靠面。螺丝等于只是辅助说不要让它松脱而已，这样它就可以承受这边的力量跟这边的力量。这就是我大概这一次要做的桌子的构想，这样又可以拆装，然后组起来又很坚固。然后我们就要来画线钻洞，这感觉会很漫长。这2盒我已经搞了3天了。刚刚我钻了第一支之后，我发现不管是用画的还是用点的，有时候还是有可能会有误差，所以我直接做了一个这种字距，对，刚好上面有4个孔，就只要对到我要的位置，我这样钻，这样绝对不会偏差太多的。就算误差，这个洞越扩越大，一定比我刚刚的做法还要准一些。好，我们就先用这个字距继续钻孔吧。花了2、3天的时间，终于把这个都焊在上面了。这样我们就要来开始组装，然后我把我们的角铁把它跟它装在一起。我现在可能先从底层，然后再弄上来，不然我也不知道从哪里开始。好吧，开始制作吧。我们花了2、3天的时间，终于把这个架子把它搞起来了。在我要在这上面再粘4个角，这样我才能调整它的水平度。
好，再来锯材料，再来继续做吧。我还在这个螺母上用车床再车出一个间隙，这样我刚好放进去，我等一下就可以直接焊接起来。绞盘可以就可以这样上去，啊，螺母就可以锁紧了。那应该效果很好，不然正常应该是直接拿螺丝工会比较好。不过这是因为我没有螺丝工啊，如果有螺丝工的话，就直接攻牙就好，因为这个10 mm 后攻牙还是比螺母好多了。啊，我们没有，就只能先用这种方法。好，我们这个架子已经都粘好了，然后我们也把我们的机器搬上来。不过我现在发现一个问题，那这个好像太下面了点吧？我本来想说这里再放那个角铁，让我们放我们的材料，结果它现在太低了。好，我先来找一些材料，看能不能把它垫高一点，然后再思考之后等一下怎么做。好，我里面刚好有这种50×100的扁管。虽然说有一点厚，不过拿来用应该是可以。就是我把它垫高，把那个垫高起来，这样应该就可以了。然后这边它这个下面有沟槽，所以我就做了这个螺帽的东西要放进去。然后方管这边再钻2个洞，它就可以把它固定起来了。所以我们这一块我们先拿来先钻2个洞，刚好可以合起来。影片看到现在，应该也知道我花了好多的时间做了一堆零件，然后终于把我的机子粘起来了。然后我会把机器架上去，然后这次这样做起来哦，如果真的空间很大的话，门口很大的话，就直接粘起来，氩气会省1半以上。因为你只要2个管子这样子相接，顶多就4个面接起来。啊，这一次因为我要把要有那个固定座的位置。所以一定是最少要焊的2条，然后再加上这边的角铁，整个装起来真的浪费很多时间。不过以后如果有机会换更大的地方的时候，它真的会很方便，就是我到时候拆开分解搬出去就会很好用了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也试切的东西，它上面有好几个参数可以设置，就是它有一个弧压，它弧压就是在侦测说它这里跟地线的电压，如果它抬越高的时候，电压就会越高，然后越低的时候，电压就会越低。所以它就是靠这个方式来侦测说它的火口跟这边的距离有没有一致。然后弧压这个功能就是它就是会因为侦测你的电压，所以你板子如果放的凹凸不平也没关系，它会去侦测电压，所以它就会顺着那个高度去跑。我试了，如果弧压调很高的时候，它枪头会很高。然后这时候如果速度又跑太快的时候，会完全切不过去。所以如果看到抬太高，就是把弧压降低，但是也不能降太低，因为我一次降太低，它枪头直接往下，就是割下去之后就直接往下压下去，所以调整一个适当的位置就好了。然后再来就是我试了一些电流跟速度的关系，
然后我一开始因为不知道，然后所以我壶压设定的太高，所以那个孔还没穿过去的时候，它那个铁水就往上喷，所以那个火口有一点被阻塞到，所以后来就很多切出来都有多这个很丑的东西出来。之后我就换了新的火口之后，切起来就像这样子，这样子非常的好看。但是像我速度开到800，其实也都还好啦，跟500比起来，其实如果你认真看的话，其实还好，这个不会差很多。然后电流的话，就是尽量不要拉太高，因为拉太高的话，它那个冷离子化的宽度会比较宽，所以尽量如果刚好能过的话，你就刚好在那个电流就可以了。然后这样子切起来，然后尺寸上我的路径都是设定跑50×50的路径，然后现在跑起来大概平均起来啦。最差的尺寸46.5，因为等离子还是会有一点坡度啦，所以你也不能说太苛求它说要像雷射切的那么垂直啊。不过因为它这样子，我这样子一台等离子机再加这个 CNC， 我也才花了5万块而已，所以也不能太苛求啊。不过因为等离子如果在以铁工来说，在焊接的话，其实这直接可以用的。我是买来要做加工，就是。如果以往的话，我要加工一个形状的话，我必须整块四角形放上去，让铣虫去跑那个外框，还有时候要跑很久，然后刀子也会浪费很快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啊，因为它这个路径会往内缩3.5 mm 嘛，所以到时候就是我们画好的外框，我们就是偏3.5之后，如果还要再加工形状的话，最好再加个2 mm， 因为它这个会有斜的地方，再多那2 mm。其实加工上时间已经会省很多了，因为它等于会轮廓只是跑个2-3次，它就可以把整个轮廓都跑完了。啊，不然以往的话，它要把整块挖完，然后那一些铁屑卖的价格也不好。我整块卖给收废铁的价格还会好一点，因为我们正常买的48板的话，以48板正常来说你也搬不进去啊，所以可以请材料行先帮你切一半。所以进来的时候就是1.2米乘1.2米，所以大概只要买到1.2米乘1.2米的，我就觉得非常够用了，不需要买到这么长。啊，如果你的东西又没有再做更大的话，你可以再找更小一点。不过因为价格不会差很多啦，而且它那个是铝矩形，你真的觉得它太长，你再把它切短，不要跑那么长的行程就可以了。因为这次真的改到这边花很多时间啦，真的没办法想得很细。如果觉得有哪里可以再改善、可以再增加的地方，欢迎在下面留言。然后这一次就是我们等离子 CNC 的基座制作上的分享。然后如果有什么建议，可以在下面留言。好，谢谢观赏。